间去建的，整个船体长36米。大家看。哎，等到看差不多灭的时候再给它洗。为什么说是傀儡皇帝、乞丐皇帝？也就是在一个人很多的这个。攞條馬嚟啦！
彰显文明，让可以进来吗？从这里面。来，老北京豆汁儿、豆米糕、焖煎饼，10块10块。现在有个啊，没有快点。啥简单的？你这都进来了。啱仲係個係咪一樣一種嚟講？哇！那个啊，那个我最中意的。